好的，欢迎回来，这里是正在播出的新闻第一线，进入今天的绝对现场。下面这一位办的事儿，我实在是不大好意思说。总之，人家是半夜看了一些不该看的东西之后，又做了一些不该做的事情。7月29号凌晨2:23，监控员就发现了一个男青年小男孩，徒步又在这个附近转了很长时间。像是在寻找什么。哎呦，都凌晨2点了，怎么还在这大街上瞎溜达呢？是啊，的确有点古怪。你看他光着个膀子满大街的疯跑，像着了魔似的。这时候的话，你是看不出来他要干什么的，只觉得他有点坐立不安、心神不宁的那种感觉，就是说慌慌张张的，不知道要找什么。他到底想要干什么呢？看得我都有点不耐烦了。紧跑几步，哦，这时候我们发现前面是一个小女孩。哟，这事儿就更加蹊跷了。你说这3更半夜的，他跟着家小女孩，莫非是想……别瞎说，他才多大呀，个头还没那女孩高呢。我看他十有八九是想抢这女孩的包，在这一刻还认为他是不是要抢劫抢包。后来经过发现观察才发现不是那么回事儿，他不是奔着那个包去的，把小女孩的裙子短裙儿。啊，不会吧，这么大点小男孩也要耍流氓？他坐在这女孩的脚上，抱着这女孩的腿，实际上他的目标是在这个女孩本身，而不是对她身上的财物产生兴趣，就缠着她。这个女孩想摆脱他也是很不容易的，跑呢可能还没这个男孩跑得快，打呢也打不过。别看了，我都急死了。你说这3更半夜的大街上也没个人，这女孩怎么办呢？别着急，咱们民警马上就到。这个女孩和这个小男孩，他们两个现在所发生的一切，他们根本就不会想到，我们监控员已经看到了，并且已经通知我们巡警，现场。幸亏咱民警及时赶到，要不然女孩可就危险了。哎，你说这么大点的小孩，怎么会有这种想法呢？我看呢，他八成是在哪儿看了不健康的东西了。这小男孩是看了一些不该看的东西，看了一些这，不健康的这个画面，然后就产生了一种这样的不应有的一种心理吧，调戏妇女。第一线实习记者张磊报道。这男孩看起来年纪还小，真的希望他只是一时冲动，还能改，以后不要再做这些不该做的事情了。当然了，也提醒我们女同胞了哈，这大半夜的不要一个人在街上溜达，身上的衣服布料呢也可以再多一点。当然，如果非要出去的话呢，咱们也可以找一个同伴一起来陪着，会安全很多。